Costco 的生蚝，刚买的，还是活的。我们今天来看一看这个生蚝的做法。我是什么？生蚝是可以生吃的，就是那些做刺身的人都可以拿生蚝直接过来吃，而且生蚝里面的肉是全部可以吃掉的。就是产自于加拿大的生蚝，即使里面有那个绿颜色的东西，那是因为生蚝吃的海藻没有消化，那也是可以吃的。不过作为安全起见，我们今天不去生吃生蚝，准备做一个蒜蓉生蚝。上面还有这些海藻哈。海藻，煮熟的海藻能吃吗？煮熟的海藻可以呀。为什么呢？海藻就是在海里的植物呀。是花还是草？草。这个生蚝还是野生的，这活的生蚝呢打开还是挺难的，即使你用刀子插进去，有的时候也很难把它撬开。那所以要打开它还是不容易的，我是准备把它蒸一会儿，它自己张开口，然后再把它打开。好，但现在稍微蒸过一下，它的嘴就张开了，但是不能蒸得太久，不然的话它的肉会缩水，这样打开就稍微容易一点。你要生的打的话非常的难，太容易割到手。这里面一会儿我再把粉丝啊佐料什么都放在上面。我们把煮好的粉丝铺在上面，热锅下油，再下蒜蓉，炒至有蒜香味儿。当出来蒜香味儿之后，加入蚝油，再加点酱油，然后我们把熬好的蒜蓉汁浇在上面。我们现在在上锅蒸3分钟，然后出锅就能马上吃了。不要蒸时间太长，蒸时间太长之后它的肉就会缩到很小，3分钟应该是刚刚好。哇哦！哇！尝尝这个味道，很鲜很鲜。